制度行了。对，是，对，我现在其实都行。张小远在干嘛呀？为什么后面会有一个二胡的声音？我不知道，我去看看他，我觉得他不太好，我有点担心他，他又不说话。那你没听二胡吗？怎么了？没事吧？豆豆怎么啦？他看起来好严重啊！咋了？怎么啦，豆豆？你脸上是什么呀？你从哪里搞来的土啊？为什么会搞土在脸上？在干嘛？我看不见。观众朋友们，你们好，我是张琼宇，是一名从广州来到上海参加总选的小偶像。昨天排练的时候，我的钱包不翼而飞，被不明人士盗窃，现在身无分文。无语。什么只要99票凑够回广州的机票钱？好绝啊，好绝啊！我只想问，为什么不能说话了？对啊。眼睛是不是也不舒服呀？也不舒服啊。我有什么可以帮到你的吗？没有，没有，不能帮到你是吗？你让我很心痛，我觉得不能帮到你。别哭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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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哭我都心疼了。别哭啊，别哭，哎，我受不了，看不得别人哭。苍天啊，怎么会有这么悲伤的故事？怎么办呢？你还要在这儿，就是等多久你才能回家呀？怎么回事啊？求求了，99。那你要再多少个99啊？10个。你这个音乐有点欢快。0个，10个，再10个，99。十个99，你就可以回家了，是吗？啊，但这个，希望有缘人能帮你吧。我也不知道该如何帮助你。不了。你这个背景音乐放的是二胡音乐吗？程程哥哥怎么不说话呀？是不是不喜欢我呀？你说不喜欢我，怎么这样啊？你怎么把爱心掰开了？